续来看高雄丁清湖附近出现一尾超大尾的蟒蛇，6.5公尺长，100公斤重，我要甲民众警示，真有可能是有人饲的甲弹掉，最后是出动7个消防人员才甲抓起来。这个消防员嘛真热气哦，体力涂骹甲这个蟒蛇做伙来翕相。 大蟒蛇嘴擘开要咬人，连神经逼真的消防人员拢惊一跳。4、5个消防人员真无简单，才将这尾大蟒蛇甲抓起来，慢慢甲卷出来。讲到这尾大蟒蛇体积真正有够大，足足有6公尺半，有几百公斤，身躯有够粗，差不多像一般大人的大腿这粗，所以讲要抓真歹抓。 在美辖区应该没有碰过那么大的捕蛇工具，是没有办法捕获的，利用徒手的方式。我觉得它很胖，可是我也觉得它超级胖。囡仔真好奇，连消防人员拢感觉是难得一见。将蟒蛇搬出来，搁倒伫边仔摕出掠蛇的家私。 学最近流行的开箱相片，今年7月份，金门一个市街场嘛，发现一尾380几公分的缅甸大蟒蛇。有人又讲，这大尾蟒蛇可能是互人恶意掠出去放的，提醒乡亲千万唔通黑白饲这的动物，以免犯法。